迎收看莫宝龙新一期视频。前几天上古纪元的地下城公布了，距离上一次视频的更新，除了地下城之外，还有很多的法术还有地标建筑。本期视频 UP 主整合了1个多月以来所有放出的新东西，针对大家可能会有的一点疑问，也会在视频的最后解答。希望大家多多点赞投币，咱们正式开始。地下城的一级兵还是咱们熟悉的洞穴人，他们和3代一样，也是以数量为优势。前面的宣传 CG 里面放出来了一个洞穴人英雄，合理推断的话，他应该就是洞穴人特。上古纪元里面地下城的兵种有一个显著的特色，那就是他们所有部队都有至少2种攻击方式，这比较类似于5代弓箭手的散射技能，不同的攻击方式适用于不同的情况。洞穴人除了可以普通攻击之外，他还可以远距离吐痰，吐痰的范围大概是2格，虽然射程很短，但至少是不受反击，但是造成的伤害会比近战攻击少一些。没有升级的洞穴人只能喷普通的粘液，而洞穴人的2种升级目前放出来看，一种可以降低敌方的属性，而这种绿色的推测可以中毒，当然也有可能是降低敌方的攻防。这样的话，洞穴人高低也算是半个远程兵了。2级兵是一个暗精灵，它和前作的阴森女巫一样，虽然没有翅膀，但是它可以传送，依然也是保留了攻击后返回的特技。这都是地下城的保留曲目了，没有的话真的不对味儿。它有攻击后不返回，还有攻击后返回2种攻击方式。选择攻击后返回的话，伤害会有损耗，不过根据视频来看的话，不受反击是肯定有的。攻击后返回外加不受反击，应该在它没有升级之前就有了。看这个造型，应该是一个比较脆弱但是伤害很高的兵种。2种升级，一种偏向于传送攻击，攻击之后可以给敌方释放负面 buff， 这个铁链特效究竟是什么效果咱也不知道。特技方面，根据演示来看的话，非常的帅气。看这个造型，输出方面和没有套杯子就像刮痧一样的鸟婆来说小有差距。第2种升级类似于5代的前行者，他们有前行的技能。5代所有兵种都有一个可以主动释放的特技，在他们的能量槽充满之后就可以释放。地下城还多了一种攻击方式，可以说花活非常的多。地下城的3级兵也是一个暗精灵，不过目前好像正在重做，官方也没有放出它的最新造型。4级兵是牛头怪，它虽然是个4级兵，但是应该有5级兵的属性，产量应该是4级兵里面最少的。他们的第2种攻击方式类似于刀塔里面的沟壑，可以打一条直线上3格的目标。黑龙表示来，这个7级兵你来当吧。由于这是 AOE 型攻击，所以说单体的伤害肯定大打折扣。特技方面，一个可以咆哮，一个可以抢先反击。目前这个咆哮什么效果也没有公布。除了特技和攻击方式之外，每代牛头都有的士气高涨，在上古纪元里面也时装了。战斗当中，牛头的士气至少是正1。这里说一个猜想，在上古纪元里面肯定是又肉又有输出的兵更有市场，因为很显然这里面 AOE 已经烂大街了，那种打不了持久战的小脆皮根本不吃香。5级兵是美杜莎，介绍上说他们无视距离惩罚，其中一种美杜莎他们有更强的远程攻击能力，另外一种则比较像3代的那样，近战杀伤力不减，外加可以石化。美杜莎的第2种攻击方式就是剑雨，就是5代人族没有升级的弓箭手那个技能，通过降低伤害来达到 AOE 的效果。根据放出来的特技来看的话，近战杀伤力不减的应该要肉一点，而另外一种加强远程攻击的则相对脆弱。具体的特技方面也是各有千秋。6级兵是九头怪，歇斯这个没出现东西挖浪费离开了地下。九头怪也有2种攻击方式，一种是只攻击前面的3个目标，另外一种就是牺牲少量的伤害攻击一圈的敌人。具体的特技方面，一种升级拥有再生技能，另外一种升级则可以在攻击的时候降低目标的攻击力。不用说，九头怪在上古纪元里面一定也是一个肉盾兵种。九头怪能够回到地下，无疑是大大的增强了地下城后期决战的厚度。龙就不用多说了，没有升级之前叫赤龙。第1种升级还是黑龙，只不过这个造型黑的发紫，你叫它紫龙其实也行。第2种升级是灰烬龙，这里再补充一点，上古纪元里面好像只有地下有龙，壁垒没有龙了。他们有一个心灵之火的技能，目前来看不知道有什么用。他们的第2种攻击方式类似于4代百万神龙的龙息。有时候想想，英雄无敌这么多代，你每一个新设计都能找到原型，只要不作妖，萧规曹随的来，就凭英雄无敌这个底子，我觉得拿70分以上没有问题。黑龙应该也是有魔法免疫的，
为什么这么推测呢？因为前几天公布了一个组合宝物龙王神力。对于 UP 主来说，上古纪元里面组合宝物的设计非常的满意，主打的就是一个每代玩家都觉得好，东西是3代的，效果也像3代看齐，但是组合方式像5代那样科学，集齐3个就会提升一波全属性，集齐5个可以让你的部队免受敌方的负面魔法，全部集齐的话则会再追加一个免疫敌方所有伤害性法术。尽管这种单方面的魔法免疫有一点变态，但是龙王神力有整整8件宝物，集齐的难度非常高，所以说它值这个效果。第二个组合宝物没什么好说的，这3个宝物都是给你每天加钱用的，全部集齐之后应该也像深渊号角金额那样，额外再给你每天加一笔钱。目前公布的第3个组合宝物死亡阴影，听这个名字就知道致敬了3代，这个集齐1个、2个、3个估计是写错了，应该是2、3、4，集齐2个可以降低敌方的运气和士气，集齐3个可以降低敌方的主动性还有移动速度，全部集齐则给敌方所有部队撒个胡椒。把这些 buff 全部加上的话，你会发现比3代的诅咒铠甲还多出来了一个悲痛欲绝。像悲痛欲绝这种挖囊废法术，上古纪元里面也是在极力的避免，只要设计师脑子正常，他就不会设计出一个魔法神境这样的顶级法术。魔法我在上期视频已经介绍过了，它分为光明、黑暗、原初还有秩序。原初魔法就比较像4代的混乱与自然的混合体。魔法在前几天放出来了一大批，咱们挨个来看一下。首先是1级的黑暗魔法蛛网，类似于迟缓大法，可以降低敌方部队的移动距离。你的魔法等级越高，降低的距离越多，但是无论有多高，它依然是一个单体法术。黑暗版的祈祷也是一个1级法术，可以提升目标的攻防。你的魔法等级越高，它的消耗越少，提升的攻防数值越高。这2个都是召唤魔法，看来在上古纪元里面，召唤法术不单单只是召唤元素了，只不过这2个东西的造型确实是有一点小抽象。这个1级魔法召唤化身，你的英雄力量和知识越高，这个化身的属性就越高。至于这第2个，咱也不知道是啥植物的兵种，官方放出来的资料说它有5级兵的战斗力。1级秩序系魔法充能，给友方部队补充能量。能量我在前面介绍过，能量满了之后，你的部队就可以释放大招，这里就不再过多赘述了。既然前面有了减速，那么一定也有加速。由于3代的群体加减速过于变态，上古纪元的设计师考虑到它毕竟是一个1级法术，所以说即使你的英雄魔法等级升到最高级，它也依然是一个单体。2级法术幻象可以降低友方部队受到的远程伤害。4代的模糊，3代的大气神盾。随着等级的升高，由之前的单体变成小区域，再变成全体。3级伤害性法术崩塌，对目标造成伤害，同时给它的周围生成可破坏的障碍物。看特效的话，是一个 AoE 魔法。英雄的魔法等级越高，它的蓝耗越少，伤害越高。它只要伤害不像3代的连珠火球那样，绝对是一个非常强的法术。祈祷在上古纪元里面降级了，变成3级魔法，提升部队的攻防速度和主动性。范围也是随着魔法等级的升高，一步步变成全体友军。上一期视频5级的雷暴也是圣光法术，不得不说上古纪元里面光明魔法的阵容非常豪华。3级圣光魔法力量之歌也是和能量槽挂钩的，并且看介绍它还可以去除沉默。3级秩序魔法宿命对敌方所有部队造成伤害，注意只有敌方，友方是不受伤害的。结合它是一个3级法术，所以说不用猜，这个伤害肯定非常刮痧，这都是老熟人了，我就不用再多说了吧。虽然特效很帅，但是我看到这个凤凰出去的时候没有造成2段伤害，可能这仅仅就只是特效。这个是光明的又一个伤害法术，目标身上的增益和减益效果越多，造成的伤害就越多。如果你的英雄又学了光明又学了黑暗，配合起来应该不错。游戏里面火球变成了2级法术，冰环变成了4级法术。冰环除了可以降低伤害之外，还可以击退目标，强大无需多言。4级光明魔法光辉护甲可以降低目标受到的伤害，随着魔法等级的升高，也依然只作用于一个目标。考虑到是一个4级法术，这个减伤的效果应该非常可观。狂暴在下牛逼了，它一跃成为了一个5级法术，作用的目标获得双重攻击的能力，并且提升攻击伤害。但是与之相对的，它受的伤害也会增加。你的魔法等级越高，它的伤害越高，受到的额外伤害也会越少。个人感觉要强于3代的孤注一掷。5级暗黑系伤害魔法 N 次解脱，
它可以直接杀死一定数量的敌军。根据我的研究，必须得目标的数量在一定数量之下的时候才可以释放。比如你用这个法术能杀10个目标，对面有11个天使，你不能给这个天使释放。但不管怎么说，这也是一个优质的专业反大法术。新增的法术大概就出了这么多，除了组合宝物新增法术之外，还有几个新的中立兵种。这位手里抱着只猪的也是老熟人了，只不过在上古纪元里面，咱们的农民伯伯变成了2级兵。人族的1级兵步兵表示，咋地，我浑身重甲还不如你等级高吗？根据英雄无敌历代作品的一贯尿性，他即使是2级兵，我觉得战斗力也不会高到哪去。这位更是重量级，他就是刚刚被墓园开除族籍的古龙。只不过古龙在离开了墓园之后，人家摇身一变变成了8级兵。8级兵就类似于3代圣龙那样，比一般的7级兵厉害。有时候想想，这兵种等级多高才叫高呀？当初要不是墓园裁员，我还在那当窝囊废呢。当然，当一个窝囊废窝窝囊囊的没什么不好，但是中立的8级兵对于我来说可以更加的海阔天空嘛。另外，我现在不叫鬼龙，我叫龙巫妖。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工作的时候称职务。好的，鬼职务。既然都是8级兵了，那么战斗力自然也不是3代那种小窝囊废可以碰瓷的。这个龙巫妖有3个头，类似于像5代炎蜥犬那样的攻击范围，同时它还有一个类似于刀塔影魔的特技，至于有什么用咱就不得而知了，反正特效非常拉风就对了。这个好像是从隔壁星际穿越过来的，是一个6级兵，满满的未来科技风。看这个浮空的造型，应该也是一个飞行兵。那么这样的话，最近新更新的新兵种、新法术、新宝物咱们都介绍完了。接下来咱们来看一下近期放出来的海量的地标建筑。首先是这个极具5代色彩的瞭望塔，这边这个叫做修道院，访问之后提升你的英雄1点基础属性，好像4大属性都有可能给你。这个更是老熟人了，一看这个造型就知道它就是龙国呀。目前也是公布了内部的构造，里面的龙全部都是地下城的，这也从侧面印证了壁垒应该是没有龙了，估计是个凤凰之类的。除此之外，还有马戏团，它类似于深渊号角里面的隐士小屋，访问之后随机提升你英雄的某一个技能。九泉鹰山里面的幸运泉，访问之后提升你的英雄幸运。神庙访问之后提升你英雄魔法等级。卧里废墟也是一个宝物，这么看的话，神秘的第6种族应该就是卧里了，也就是英雄无敌3代战役地图上面那个冰雪大陆。这个酒屋每周访问1次，访问之后可以给你一个随机的奖励。这个单看造型咱也不知道是一个什么宝物，里面的守卫咱也不知道。洞穴人宝物在击败了守卫的洞穴人之后给你一定的资源。除此之外还有很多无关痛痒的玩意儿，咱就不一一展示了。目前公布的地标建筑就这么多，最后再来回答大家几个问题。首先就是这个游戏从哪里买，什么时候上线？现在 Steam 上你就可以直接加入愿望单，大概明年第2季度就能玩到。另外就是育碧目前的处境并不是很乐观，但这个游戏是人家毛熊做的，育碧只是挂个名，说句不好听的，就算是明天没了，这个游戏照样能问世。至于会不会出现一些小波折，咱们不得而知，所以说咱们还是希望育碧能够多活2年。另外就是上古纪元的战役应该是非常的完善，剧情流程是一个比较连贯的故事，每一个种族都会出场，就像艾拉西亚的光复那样。另外就是墓园的视频里面亡灵咔咔的冒红血，制作组已经表示这非常的违和，在正式上线的时候它就不会冒红血了。UP主还是那句话，有它总比没有好。上古纪元目前来看的话还是比较有那味儿，等正式发布的时候能够做到差强人意就好了。至于像当年3代5代刚问世时候那种惊艳感，用脑子想想也知道不可能。我的看法就是，就目前来看，你只要不拿3代5代的标准去要求上古纪元，就把它当成一个类似于英雄无敌的战棋类游戏的话，它还是非常能打的。视频呢马不停蹄的干了出来，非常希望大家一键3连。那么感谢大家收看，咱们下期再见，谢谢朋友们。